只要你看完本期剪辑拉片教学，就一定能提升你的剪辑能力啊！Hello，大家好，我是王颂涵，又是熟悉的开场啊，所以这个剪辑的干货又开始了。很多同学问什么是拉片？拉片其实就是把你剪辑的我们的工程文件每一帧每一秒啊，它都是怎么干出来的，这一点点教你怎么拍怎么剪啊。说白就是分析一个影片的制作过程啊。所以这次的案例呢，就是我们刚刚发布的北路之旅的幕后之旅的纪录片。然后这个影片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的工程文件上面写的是38分钟啊，这是工程文件所有啊。现在还感觉这个打开这个工程还是感觉有点卡，确实剪辑的有点长。然后呢，我想的是这样，我先把这一次影片用到的所有的配乐啊，可以截图啊，然后以及用到所有的设备细化到配件所有的型号啊，全都给你罗列一下，你可以截图照搬照抄一下。那先送点干货出来，然后我就要进入到录屏软件里开始进行讲解了，一帧一帧来告诉大家这部影片到底是如何完成的。我相信你一定能学到很多干货。好，那我们例行呢，还是先看一下这个开场啊，简单播放2秒。我相信每个人都想给自己做一部旅行纪录片，于是呢，我也是狠下心来，攒钱买了一大堆乱七八糟的拍摄设备，并且呢，熬夜苦学3天时间的剪辑软件，就是为了这次去一个小众又漂亮的海岛上玩。好，其实每一次的开场我都会剪一个大概40秒到1分钟的片头，我觉得这样的话非常的合理，能够让观众能快速的理解你拍到哪些内容。我还是说的稍微细一点，比如说类似这样的镜头，这样的镜头实际上我是后期补拍的，所以在这里植入一个观点，就是我们在做一个长视频的内容的时候，不一定你是从比如0分钟，然后1分钟一直干到38分钟，我觉得那样不现实，因为你不确定你到底素材会铺到哪一帧。所以你看我中间放了一个，这是 Option 加 W， 给大家演示一下 Option 加 W， 你自己会做出一个这个空格出来，然后让它覆盖到这个主时间线上，我们就可以在上边任意添加素材，然后去挪动它，比如我随便挪动个位置，给大家举个例子，大家能理解吗？所以这样的话，你这种素材如果你没有去补拍，你就可以先空着啊。所以像这种我拿着这个器材就是收拾装备啊，这些画面稍微有点卡，实在是文件太大了然后你看像这种画面加上我剪辑的画面，这些画面实话讲都是后期的补拍的，但是你只需要先配好音，然后把这个文件空出来卡在这里就可以了啊。先说一下这个剪辑逻辑啊，重点在这儿啊，我觉得这块有一个小小的特效，这个也是我们评论区有同学在问怎么做，我给你播放一下，我来认真的给你回复个感谢。OK， 那就给我留半个小时的时间，点击全屏，调大音量。咱们对，就这儿，这个大拇指还冒一团火，其实这个就是一个小动画了，你只需要做关键帧，这个不多的赘述，剪映里边都有类似这种。关键是在这儿啊，这个画面啊。有半个小时的时间，点击全屏，调大音量。点击全屏，调大音量。实际上我给大家看一下我这个轨道啊，我讲的稍微细一点。这个画面实际上它是一个绿幕画面，我们点击浏览器中显示，然后把它显示出来，来给大家稍微看一下，就是这么一张图片啊。它这张图片呢，实际上就是一个 iPhone 的一个平面设计图，然后它是绿屏的。我给大家放个全屏，你刚好可以截图，给大家2秒钟时间截个图啊，你就可以去用了。OK， 然后我们把这个绿幕呢，实际上我们可以看这个效果图，我们加了一个叫绿幕扣像器，大家能看到吗？如果我取消的话，大概是长这样，能看得清吧？所以说我们给它点开它就自动把绿色的扣掉了。然后我们可以点击右键，点击这个显示视频动画，所以放大一看，我们打了5个关键帧从小放到大，然后进行旋转，看到没？旋转，然后再稍微扩大一点。那大家觉得这个比较生动，其实生动在了音效。这里我给大家植入一个音效的概念。我们把这个手机如果干巴巴的放大，其实是没意思的。但是我们下方别忘了，我这里有个音效的声音，来，我们来听一下这个音效的声音啊，我们听一下啊，听这样，看放大声，它有这种感觉。然后包括我们的这个来，我全选，然后点击一个独奏，大家再听一下啊。听一下那个音量大小，
然后这个音量大小怎么能做到从小变大？这个声音其实非常简单，这些全都是哒哒哒哒哒这些声音。这几个声音我们给它放到的是-12分贝，这里的声音给它放到-7分贝，最后最大的一个音量给它放到是-2分贝。所以相当于说我们是从这个-12分贝，然后一点点，然后增大到-2分贝，就会有一个这个大小从小到大的感觉。再听一下。就大概是这么意思。所以因为有音效的存在，你才能够觉得它整体的效果做的都很合理。这个就不重复播放了。我觉得音效这个概念后续还会有很多很多的讲解，咱们就大概继续往前边播放边讲。我把这个时间线调的再稍微细一点希望讲的这些细节对大家有用啊。好，我们继续这个往后看一看OK，这一段画面就不用我多赘述了吧？北路之旅，这个确实我们每次的片头都会在 PS 里边去设计一个这样的一个 PNG 格式的图，然后拖进来就好，这个就不多赘述。而这个往期的拉片教学也有在讲解，但在这里还是想讲一个很细节的，就是一个声音转场。其实这个声音转场跟音效也是很有关系的。比如说你现在看到的这个声音这个声音它实际上已经是音乐了，但这个声音是一个海浪的声，这个声音是一个城市的车水马龙的声音。我们尝试一下，如果我把这两个声音给它关闭掉，我直接从这个配乐第一个配乐进入到第二天，我们感受一下。我把这样的衔接也不是不行，可能一些人还是能接受，但是中间这一块从这到这它是太空了，所以说两个不同的音乐以及段落与段落之间的衔接，我非常建议大家去中间去铺音效，比如铺一个海浪的声音，铺一个这个城市的车水马龙的声音，对不对？因为这个画面在海边，下个城市在城市里，所以我们就用海水的声音跟城市的街道的声音来做过渡。我们再听一下加音效的效果。我把这些也得细一下了。今天是我们北路之行的正式的第一天 ，OK， 然后就可以开始了就可以开始了。好，那后边我就继续讲，连拍摄我来讲，像类似于这种我面对镜头讲话的，其实这个画面是拿 Pocket 3拍的 ，Pocket 3加上那个 Mac Mini 的麦克风，其实非常非常的好用。大家知道我们的拉片教学不是广告，所以大家不用任何的担心然后我们就继续聊，但是你看我聊的话题我故意的是这样。放着一段，大家听一下。没事，你们聊你们大家可以看到，其实我本人也是很尴尬的，就是我面对镜头，我也不知道说什么，但我不知道说什么，我很尴尬的样子，我并没有去避讳，我并没有去给你剪辑，所以在这里先鼓励一下所有正在看这个视频的新手朋友，就是如果你的表达能力比较的一般的话，你不能脱口成章没关系，你说卡壳了反倒真是，对不对不一定非要说的完美，毕竟我们都是普通人。 OK， 然后这是一个地图的动画，就从富山市出发前往上越市的直江津港。这个其实就是一个地图的录屏了，你在电脑上打开地图软件直接放大缩小就行，这无所谓。然后这个我也稍微懒了一点，没有加跟踪动画，所以就加了这种插件。这个插件的名字我就打在这个Final Cut Pro 的插件，我直接放到旁边你可以照搬照抄这儿我觉得也不值得多赘述我觉得该赘述的还是什么事儿呢？还是就是我们经常讲的，就是我们如何去卡音乐。比如说这儿大家仔细看好了，那刚好车辆本身就是画面中的主角。你看，每次音乐高潮一响起的时候，我们的画面就变成航拍画面，就变得最好看的那一帧。所以你看，我提前会打一个 M 点，就是先把音乐先放到这里，卡准两个素材之间的这个位置。我们点开这个磁吸，你看就在这一条线上，看到没有？这条线上这俩素材中间这条线下方，这是个音乐，看到没有？刚好卡到这个一个凸起的一个点上。然后呢，把音乐往前拉。音乐往前拉的时候呢，前面的音乐是否卡点其实并不是很重要，因为我们有同期声，这是同期的声音。 OK， 那你前面音乐拉到这儿，前奏的音乐拉到这儿，这两个中间的音乐的重叠实际上并不是十分合理不是，其实对轨对的不是很准。但是我从这儿播放一下，大家听我说话，但大家不用听我说话内容，仔细听这两个音乐有没有瑕疵，仔细听是能听出来的，但是不仔细听也听不出来，所以没关系，我们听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后边蓝天大海。
太漂亮，所以忍不住跟凯文先把这个迈威斯 Pro 升起来。我猜你大概率是听不出来它有什么瑕疵的啊，正是因为你听不出来，所以才代表我们剪辑的还算比较的成功。就是剪辑就是让人不知不觉的，可能让你觉得为什么你人说话，刚说完话，刚放完这个画面，音乐高潮刚起就能卡点卡到一个特别好看的画面上，这一切怎么如此的合理？实际上是一个倒推逻辑，先让高潮点合理了，前边或者中间就可以拿同期声去掩盖它的一些衔接上的缺点，大家能理解吗？啊，小小干货啊，我们继续。这个方法我用的很多啊。然后像这种画面，你看这个画面，它的字幕的位置跟画面的就很符合，加的很合理。所以实际上我在拍摄这个俯拍这个车辆画面的时候，就故意的没有把这条马路放到正中间。原则上其实正常你居中构图是不会出错了。但是呢，当时我就在想，因为这确实是按照严格的时间顺序去剪辑的，所以我在想这个画面特别适合放上，比如说我第一天去到哪，第二天去到哪这种标题，所以我故意的把这个海浪的这位置稍微多让出来一点点啊，就这么个意思啊。你看，所以你看把字打到这儿就很合理啊，就很合理打到这个海上。行，这也不多说，这些画面实际上是拿那个奥斯姆360拍摄的，架在了车后方，我觉得挺好用的，但是我也稍微有点后悔，就是这种变形的素材虽然说记录的很全面，但是可能一部分观众还是无法接受啊，所以我非常建议，好多同学天天问我，你选全景相机还是选普通的运动相机？如果让我二选一，我可能还会选回运动相机，因为确实变形的素材后期确实有点麻烦啊，而且这都不多赘述。这个拿全景相机拍摄的 vlog， 但是我觉得在船上拿全景相机很舒服，因为你可以伸出去啊，你就可以伸到外边去，你就可以反拍自己，还能反拍到船啊。这些画面都很简单，不多说。然后这稍微有点小心思，就是我本来想把这个画面稍微做一个调色，电影感的调色，所以我就故意的在这个花絮画面上做了一个类似于这种遮罩的一个效果，就是让我们的画面从正常的 vlog 色彩变成电影色彩，做了一个过渡。都很喜欢用 R5 Mark II 加上24-105的镜头去抓拍一些特写画面，这会让就是提前让这个颜色过滤一下，然后我们再来到过滤过的颜色就还好，然后结束的时候也有个小心思，看这儿。给大家看一下我的，这样的话就稍微这个颜色再回来。如果你的颜色一会儿是电影感的色，一会儿是正常的饱和度的色，就有点奇怪啊。行，这块也给你过了，咱们就挑一些剪辑的重点去讲给你看。这工程确实还挺长的，然后这些都是正常是人说话了啊。你看这些没有加任何的配乐。那这个时候很多同学也在直播间他问过我，他说那你为什么这块不配音乐啊？为啥这块用同期声？我可以这样给你解释一下，整个影片38分钟我用了10首歌，10首背景音乐我已经给你写在这前面了啊，你可以照搬照抄。但是为什么我们在画面的中间我们稍微留一点空白呢？然后我们俗称这在剪辑里也叫留白，就是我们还原正常的声音啊，播放一段。原因就是你想象一下，如果10首歌全都给它紧密连接起来，那我相当于我做了10首 MV， 10首 music video， 对不对？感觉我们就纯听歌了，但是没有任何实际的内容意义了。所以我们一定要在歌曲之间，我们有一些间隔，有一些真人说话面对镜头。你看这从这到这的剪辑非常的简单，剪映都能剪，对不对？没有任何的技术含量，我们只是堆砌一些我们实实在现场口播类的素材啊，所以这也很重要。然后音乐不知不觉的出来，比如说你看这儿音乐在这儿，我就不知不觉在说话的时候就可以出来了。你看，我已经不想搞乱任何一样东西了。然后一边看电视一边看外面夕阳，一边对，所以如果你想学好这个拉片教学，我非常建议你把上一个那个北路之行的纪录片好好的看一下，真的很重要。你看完之后，你再看这个拉片教学，你就会学到非常非常多。OK， 这都不多赘述。像这种画面是你看我跑来跑去在车上，这些画面都是拿全景相机拍的。所以全景的好处，不是给全景相机打广告，就只是说我告诉你怎么拍的，就是它可以让我无脑拍，因为这次不会有人一直拿相机对着我本人啊。但是呢，我又需要很多花絮素材填充，我就只能够拿全景相机拿杆给它立在那儿之后，我之前也做过全景相机教学，那个去学啊。然后这个我立在那儿，我就可以拍着我自己，我不用担心构图，全是后期调的
所以真挺麻烦的。后期先处理完全景，再处理这些2维的素材。然后我们继续看，这是我们到了第二天。到第二天，其实我现在的剪辑风格，除了剪辑现场的画面之外，我还会跳回到这个电脑前给大家看。音乐的这个封面图的这张照片，然后就回去自己去搜索，然后去下载下来。下载下来之后，你看这些实际上都是我拿相机拍的我电脑，这都是回来之后拍，就在我此时此刻现在这个位置拍的。给大家介绍，我现在就是在我直播间。每天晚上我都在直播，所以很多同学对我的场景很熟悉。后边夜景不错，后边就是长安街啊。然后我给大家看一下花絮，当时我是拿这个相机就直接就是立在了桌子上，然后去拍摄的我电脑的屏幕，用的是50 1.4的镜头，然后稍微补一个逆光的小侧光就可以，就很好看，这就不多说啊。然后我们又来到了第二天啊，第二天还是平铺直叙啊，这个是这个没什么可讲，但这一块我建议你去我的北路之行幕后之旅的纪录片，你看一下这一部分，就这一部分，这一部分是我讲了如何手持拍摄稳定，我就不播放了。你们自己去成门看一下，我觉得这挺干货的，你们自己去看。总之就是夹紧你的身体，不要乱晃就行了。我有具体的方法。OK， 我们再找到合适的点啊，这些都不说，我觉得从这儿开始啊，我觉得从这儿开始比较好啊。但每次到了太阳快下山的时候，我们总是能拍到更唯美、更伤感的画面。当然了，也不是刻意的伤感啊，只是说你听这吉他曲一响，再配合上这上天给的风景，这感觉又词穷了，还是一起听歌吧。返航点已刷新，请留意返航位置。你心中的梦想到底是什么？然后这里就是非常好听的一首歌哈，好听一首流行歌曲就放出来了啊！这首歌确实很好听，但为什么放的恰到好处呢？还是那个逻辑，就是我们确实是后剪的音乐。所以在这里，其实我想讲这么几个点，就首先就是，如果你不会写文案，你就看我说的。我说，听着吉他曲一响，配合上上天的风景，感觉又词穷了。所以我经常讲，文案不是为了让你文绉绉的，一定要文采，你就把自己想说的话说出来，说不出来的话你就说，哎呦我不会说了，词穷了，我配一首歌，哎，这也叫文案，能懂吗？我觉得这些都是很接地气的，在跟观众去讲。如果你上来讲了一些很诗经画意的，用 AI 写了一段，比如说怎么去形容这个词啊，什么太阳落下还没落下的时候，一束光斑打在了这个绿油油麦田上，我不太会说，我觉得那就太假了，没必要说这种话，没必要说。然后稍微调侃一下，你看我这个画面，大家也有很多人说，为什么你的无人机拍摄出来的画面感觉非常的唯美，而且在这个夕阳下逆光的情况下，感觉很朦胧。我说到这我都想笑，我当时这个素材没拍好，我不小心就是拆无人机的时候，我的这个大拇指那个指纹直接摁在了那个 Mavic Pro 的哈苏镜头上，非常尴尬，留了那么大一个指纹。但我不知道，就是飞起来之后，我发现，哎，这不是无人机坏了？但一拿素材，感觉这怎么这么好看？就是那个指纹它印出来的这个有点模糊感，刚好是在右上角，一个阳光照下来成这种光晕效果了。我觉得真的是赶巧了，这个是上天的旨意啊，这个没办法违抗，所以我觉得无所谓了啊。OK， 在这前面还有一个小小的干货，我是突然想起来，比如这儿，给大家看一下，坐进了一个洗澡盆里，然后在海上漂泊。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千与千寻》动画电影里的这个同款片段。这里我想给大家强调一下，就是如果说你现实中的题材的素材，你想借用一些其他的电影素材的话，比如说就这一个片子，就这一个小片段，那我想跟你说出干货是，我不太建议你用录屏。录屏实际上是容易侵权的素材，而且你录完屏之后呢，感觉你录出来的这个画面，感觉是脱离你的一些现实的啊。你包括你看我前面讲的这个东西，就是我说我怎么那个下载音乐，对不对？你看我也是用这个相机去拍摄我的电脑屏幕，所以大家记住，当你的所有的素材都出自你的相机，而并非是有的出现来自于你像有的来自于电脑录屏，那么当你全部出自于相机，它的素材的风格就会变得很统一，大家也不会出现一些侵权，因为只有一个片段，所以你大概简单录一下，别人也知道这是你的，就是把这事儿给意思了。而且我故意拍的歪，能够露出来一些电脑的边边
对不对？它有点斜，但是大家一看这就是录屏录的电脑，就感觉很自然。所以这是一个非常简单好用的办法，省着你不知道该怎么下载无水印的视频，省着你又去录屏又得标注，就很麻烦啊。所以大方的用你的相机去拍摄电脑屏幕，去截取一些你想用的额外素材啊。就聊到这儿。这一板块非常的治愈啊，就是在这海边灯塔这个画面，这个画面我个人非常喜欢，放大看很漂亮，非常漂亮，非常漂亮。所以这个片呢，大家去看成片吧，我觉得会更治愈一些，一定要把成片都看了。然后如果你想添加照片，一定要添加这种音效啊，咔嚓咔嚓的声音效。这儿你看，这是个咔嚓的声啊。哪里才是我的家？一定要加这种音效，没有这种音效，出不来效果啊。行，这板块又过了，这已经讲完了我们剪辑的第2天了，然后我们来讲第3天，好，我觉得第3天也非常治愈啊。这是这一篇呢，大家一定要去看，这是我们北陆之星纪录片的第20分钟，大家去看一下成片。那这个部分的好就好在，我教了大家如何去规避掉，你看我脚下地上这是土，对不对？说白了不好看，但是我们成片出来长这个样子。所以我这一块想跟大家说一个拍摄上的一个技巧，就是当你的无人机在进行说白了在人的侧面进行跟踪的时候，我们真的不要飞得太高。你飞得太高的话，实际上是没有美感的，人物也会变得很小。然后你稍微的用3倍焦段，现在的 i23S 还有那个新出的 Mini Pro 可以拍至2倍的48毫米，然后 i23S 能拍70毫米，然后 Mavic Pro 能拍70毫米，我觉得3倍焦段超级好用，就是70毫米，多利用去拍摄试一试，然后角度大概也就离地面可能1米高都不到吧，几十厘米，然后我们就能拍出这样的效果，就很好看。多把无人机当稳定器用当你这样去换个思路，你会觉得这无人机是无敌般的存在，除了不能收音之外都可以所以这块就给大家说一下拍摄上的技巧然后接下来我们这一次的旅行呢，又来到了又来到了是那个叫二什么龟的那个地方，我故意的台词这么写的，听一下。来给大家打开地图看一下啊，那我们现在要去的呢是佐渡岛的最北边，这个叫二什么龟的这个地方，我确实念不出来呀，这是个外文，这又不是中文，但是我又想，我没必要去查这个字儿，我还是那句话，就是我现在文案接地气一点，我觉得无所谓，所以并不是说知识匮乏就纯属就没必要，就是你当时你没有去查，你就没必要查字典再告诉大家那是啥，就直接说二什么龟那个地方，它不重要，重要的是那个地儿反正挺好看，那适合我们拍素材就行啊。然后这块也有航拍技巧，在22分51秒，这个大家去看成片，这有航拍技巧，这我不多赘述，也非常非常的关键。好，接下来我们就再快速的往后聊，去找一找这个我认为特别好剪辑的一个地儿。首先是这里大家播放一下，这个是跟音乐相关的。这种音乐实际上是流行歌，就是我现在做音乐有一个非常简单粗暴的一个方法，就是用流行歌曲的伴奏这是伴奏版本，这是队长的一首歌叫《炊烟》，大家可以去听。其实很多的歌曲如果一旦让人声出来唱出来，有一个缺点就是人的声音太大，就是唱歌者的声音太大，会盖掉你的配音的音量，懂了吧？我这么一说你肯定懂。所以说你用一些伴奏就可以让人声把这个，你看我人说话配上这个伴奏，你听一下啊。那你现在听到的 BGM 是队长的一首歌叫《炊烟》是伴奏版本啊。我说的也是这事儿，但是你看你配合上这种伴奏的声音，它就很好听啊。我在这里突然给大家植入一个人声跟音乐的分贝的配比，这个超级干货。来，我个人特别习惯在进行播放的时候，超级干货来，我们把这个中间这个地儿打开，这个在剪映专业版里有这个东西，这个两个绿色条是什么呢？这是一个音频的一个音量曲线音量的波形我们播放的时候它就在那跳，我们简单播放听一下，看在那跳。好，仔细听，原则来了，不管你播放的音乐还是播放的你的人声，我们的总音量几条轨道上总音量永远不要超过0，0就是最大音量。
就你不要觉得0是最小音量，因为0嘛，大家觉得那你考试考个0分，你肯定得考100分，你得干到100那个数字，怎么没有100？这最多怎么到6？这什么东西？一定要超过0，不是这样的，0就是最大。记住了吗？一旦你在导出之后超过0的一部分会被反向压缩回0，这样的话你的音质就受损了，这就叫过爆，理解了吧？干货吧？啊，我不确定是否科学啊，这个我不是主要研究声音，但反正这是我个人的经验。然后来我们再看啊，每一次你看这是我人说话的声音，我把这个稍微给你放大一点，你看这个是我人说话的声音，所以我人说话的时候。你看上面都冒红了，那我就不需要把音乐的音量也给它冒红，我就给它往下降。所以这块的音乐的音量是在-16分贝，我人物说话的声音是在-2分贝，它们俩加起来也是在-6到0之间。我们播放这儿，大家仔细看我鼠标这个位置啊，看它们的音量到底跳到哪儿啊？肯定不跳过0，但肯定会跳过-6啊。大家看一下啊。那你现在听到的 BGM 是队长的一首歌，叫《炊烟》是伴奏版本啊。所以你看，不管是我放音乐，还是我放我说话的声音加配乐，它都在-6到0之间徘徊。所以大家记住了吗？记得把你的人声加配乐，不管什么样的声音，都给它搞到-6到0，然后始终让它有一个。在这儿跳跃，你这总之就是别人拿起手机外放也好，音响放也好，就会觉得非常的动听，你的声音不会被压缩，非常的舒服，干货吧。然后再说一个数值，更干货的数值，就是我建议你人物的声音的分贝，就在-3左右是最合理的，没有之一。-3左右啊，-3分贝，我直说，也不说之一了，就是我认为合理的声音就是-3分贝。然后音乐的声音在-18到-25之间，大家记住这个词。我这个-16是因为我想多留点，是我自己故意的，但是我给你准确是-18到-25。为什么这个我没法给你一个具体的数？如果你只选一个数，你就选-20，不会出错，好不好？我稍微有点浮动，是因为实在是每首歌的它的基础音量还是有那么点差别的，而且有的音乐，如果它只是钢琴曲的话，它只是放了一小段钢琴。那你可能直接0分贝都可以，就你不需要给它压，因为只有钢琴。那如果加什么鼓点、管弦乐、电吉他出来，那你肯定得往下压啊，它的声音太厚了。OK，有用吗？有用的可以打个有用啊。行，你们仔细去看上个成片啊，还得看成不看成，我怕你不懂。再啰嗦一件事儿，你看这个画面很唯美，很好看。你看陈姐这个，就回过头来一个小逆光，这个画面。不是拿相机拍，虽然在岸上，我是举着 iOS Pro 无人机拍的，我觉得挺有意思的。就是有时候无人机怎么说呢，它稳定性很好，你把它当稳定器用都行啊。所以这是无人机拍。行，这就不得赘述啊。这个晚霞这一块非常值得看，晚霞是在27分钟左右，所以大家去看上个成片。我还是要找点干货给大家讲，同类型的干货我就不多赘述，继续往下讲。我找，时间来到了34分钟，你们也可以去看成片。我觉得最后一段的剪辑，我想给你用心说一下。首先啊，仔细听啊，这超级干货来了。首先是这样的，最后一段呢，我们先往下看我的时间线，我只用了一首歌，就是这首歌叫 No Promise or Lies， 你答应我的是英文版7元唱，我觉得他这个翻唱确实很好听的，那原版那个歌词有点尴尬，你们也可以去听啊。这个中文歌词有点尴尬，但是英文你听得懂听不懂无所谓了，反正这个调很好。OK， 那如果我用一首音乐来作为衬底的话，那相当于我所有的素材的时长，我配音的文案字数，我配音的时长，我的音效，一切的内容的表达都要被音乐的时长给卡死在那里，所以反倒好剪。你能听得明白吗？就是我就给你卡了这音乐多长时间啊？我看一下，3分12秒加前面啊，我不小心给你剪开了啊，3分12秒，12秒，3分24秒，我就卡死在3分24秒，我就要把事讲完。OK， 那如果把事讲完，怎么样才能够让你的配音、你的文案和音乐高潮点卡的恰到好处？来，我稍微口述，仔细听我说，非常简单，就是比如说你写个100字的文案，
你呢就边播放音乐边在这叭叭叭叭在这念啊，然后在念的过程中，如果说你都念超了啊，然后这个音乐都起来了，你还没念完呢，那你就删点字儿。如果说你念完了老半天这个音乐才出来，那你就多增加几个字儿，就是这么一点点抠出来的，试出来的，懂了吧？我先把这个大原则放到这儿 ，OK。然后这一段的从内容上，我觉得我还是灵机一动啊。我是这么想的，我没有在做啰嗦的配音，一般我会在最后说我们很纪念这趟旅行，我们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怎么样。我突然一想，我直接放一个这个聊天记录多好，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聊天记录啊，你看我这聊天记录抠的还挺细啊，给大家看一下我鼠标这个位置，鼠标这个位置实际上原来还有个小红书3个字啊，我也抠掉了。我在这么多平台发，我出现小红书3个字会觉得很尴尬，所以我也抠掉了啊。这都是小细节啊。然后呢，我这个效果用的是这个插件，叫 Rotate XYZ， 它可以去把 S 轴、Y 轴、Z 轴全部给你去搞掉，就是它可以，我举个例子啊，我举个非常小的例子啊，比如说这张纸片啊，这张纸片好不好？你正常看着我的画面的时候，它是一个2维式，它就是一张纸。但是呢，刚才我用的这个插件之后，它可以让这个纸，你看着啊，正常可能就上下动、左右动，但是它可以这样掰过来，这变成立体3维的，大家能理解吗？所以你把它当成一个聊天截图，你就能理解是什么意思了。就是，所以你看这个画面，你看大家仔细看。它这样动了一下，这个画面你看这样从下往上翻下来一下，觉得比较舒服一点。然后刚好我们的聊天记录里面有这个凯文说的抢到花好大会票了，刚好我们也有意去看花好大会，我们就传承一起旅行啊！我也很感谢他们带着我玩，因为确实最近太忙，最近几次出行全都是琛姐在操心啊，凯文在操心，我没有怎么操心行程，这个这也挺好，挺幸福。然后有小细节，就是我们一定要保证，仔细听啊，保证这4个聊天记录，1个聊天、2个聊天、3个聊天，最后一个放一个航旅纵横的一个截图，是不是很现实？这些东西大家都有，所以很有代入感。保证他们4个的时长基本上一致，而且他们4幅图片对应的也是每一句歌词，每一句歌词要对应一幅画。同时大家仔细看，这也有一个剪辑上非常非常非常小的细节，每播放完一张图片都要有一个烟花爆炸，并且来了砰的一声，所以我们放了一段烟花素材，这烟花素材能看到凸起这个点，1个音频点、2个音频点、3个音频点、4个音频点，这4个音频点对应的就是4个画面，再加上4句歌词，所以配合的非常的天衣无缝的完美。我们播放一下这4张图片，大家感受一下，这些都是你剪辑的用心的点，就是让它要非常非常合理的慢慢出现、消失，还得配合上烟花和歌词。播放一下。Remember we've seen sunset lots of times. A pity I can't keep you by my side. You said we never have to say goodbye, but it was just a total lie. You're like fireworks in my passing by.And left so OK， 然后你会发现，当这个歌词，当这个聊天记录刚结束之后，这儿加了一个闪白效果。这个闪白效果很简单，它是一张图片加了2个叠化效果盖上去就行，盖到2个素材之间。因为这个实在是，闪白代表回忆，能懂吗？闪白代表回忆，所以来到大兴机场，我们的。本来我最开始开场说是5天的行程，所以我们从 day 0开始 day 0就是走起那天，我放到了最后，它是一个倒叙，我觉得很好。然后大家仔细看啊，我们这儿一定要加一个飞机的音效。有了飞机的音效，才能代表起飞，代表一种回忆。在你人还在看这个烟花的时候，你就已经知道原来你要回忆过去了，然后再来到一个机场，这个音效衬在下边，这都是为了转场的合理性啊。所以闪白闪回，然后我们登机，然后逐步就要出发了。但这儿又有一个小细节，我觉得没必要讲，但是还是讲，就是我们
要用心到什么程度？我们在剪辑的时候，就是要用心到让人看不出来你在剪辑。我举个非常简单的例子，比如说这个对零走起这几个字儿，那我什么时候出现呢？出现在这个我人物刚往前走，出现在下方不要挡我的人，对不对？我这位置 OK。什么时候消失呢？我一帧帧播放。首先看到这一帧画面，这帧画面是从下往上的一个运镜，一个栏杆，对不对？就是摇上去，这是抛3拍的。我们要让它一帧帧消失在栏杆即将往上去这一瞬间，让它消失。这样的话，我们放快一点，感觉像一个遮罩战场一样，这个栏杆就当一个遮罩，把这个对联给抹没了。大家感受一下，再感受一下。哎，然后左下角稍微出现一排文字，是北京大兴国际机场。这里这样的文字的出现的呼吸感，会让观众感知不到你的某一些标题文字是什么时候消失，什么时候出现。但是当他想了解一些文字信息的时候，他就能看见。我不知道这样讲是否你能明白？因为如果让他们俩同时出现在一幅画面里，肯定会感觉乱，或者说你突然间消失，突然间出现也会感觉乱。但是就用这种小小的方法，就是你放的前一帧后一帧都是有讲究的。不知道大家能是否理解我？我每次讲的这种很细节的东西就比较的认真。就是我做这个视频，我不夸张的说，中英文字幕再加上这些标题，我们收拾出来这些字幕，再对齐对轨，整整花了48小时，2天时间就搞这字幕啊，没有在剪映里边偷懒，在Final Cut里边手动干出来。就给大家举例子，反正我自己的作品确实还挺用心。然后在这里啊，给大家看一下，我们通过闪白，再从过去闪回到花火大会的现场。然后这块高潮就不看了，35分钟你们可以去看那个成片，我觉得还是挺唯美的啊。然后再给大家说个剪辑点，就是在这里感受一下，真的让我瞬间穿越回北海道的冬天。当时是2列列车，我们在雨晴海岸的时候，我当时特意拍摄了一个这样的构图，因为我之前在北海道也拍了一个大概这样的构图，虽然构图不是那么的完美，所以中间加一个闪白刚好，而且闪白刚好卡在一个音乐卡点上，所以感受一下，所以这个转场就做出来，很简单，但是你必须得有预判，就你拍的时候就要有预判，你跟过去的某个素材要有同比例进行一个转场。雨晴海岸再次拍摄到了海边的列车，而这一幕真的让我瞬间穿越回北海道的冬天。然后开始讲这些故事，因为这一次确实我们跟凯文，我们确实已经一起跟他们一起旅行5次了，去了5次。上次冬季北海道幕后之旅纪录片，我都特别喜欢把我的幕后之旅节目做成一个系列，然后再往后，其实就是我自己生日的这一块给大家说点幕后故事吧。这一块我觉得36分钟去看原片，这块就不多播放了。确实上一次在9州我们过了个生日，但是由于这个我们确实拍摄的项目有点多。其实我们是4月份去的，其实已经挺久了。我直接存了一个硬盘啊，就在这里。然后确实没有剪辑，没有剪辑，拍的也不错，但很可惜就没有一个长时间剪辑。我刚好想把这一段放到这儿啊，因为讲自己的年龄我也不太好意思。之前我们直播间好多同学说，哎，老师我多大能不能学？年龄焦虑大家都有，这个跟大家开玩笑，年龄焦虑大家都有，但是我觉得。我的心态还是比较的年轻还是比较年轻，所以大大方方的就把这个年龄说到这里，大家就可以去看那个成片，然后后边的故事都是我自己的故事。我当时用我自己最后的朋友圈文案来作为结尾，那我也把这个结尾大概给大家简单播放一下，大家感受一下。但从我发布的视频来看，好像还少了一期节目。确实，这些素材呢就躺在我的另一块硬盘里，那就是3个月前我们还一起前往了9州岛。那确实是由于我的拖延，没有做完整的剪辑。但这里有一个片段，我还是想放在这里，给自己留一个纪念。因为在9州，我度过了自己35岁的生日。实话讲，我有点不太好意思说出这个年龄，所以才把这段话放在了片尾，因为很少人能看到。可能也是我的内心呢，一直停留在上学的时候，从高中起到现在，剪辑就是我最喜欢做的事儿，因为只有剪辑才能让我无限停留在我想停留的地方。
我想要不就用我生日的朋友圈文案作为本期幕后之旅的片尾。那就祝福所有的90后都能越长大越像个孩子。工作室摆电脑是为了打游戏，出门不看地图是为了惊喜，还有睡不完的午觉，买不够的玩具，拍不完的旅行，剪不够的花絮。OK， 然后感谢大家对我的支持啊！那好多同学跟我说生日快乐，虽然很晚了，但是我非常感谢。行，都在这个刚才的文案里，别的就不多赘述。我只是想跟大家聊的是，我们的心态一定要放平。就是以前我们可能想的是所谓的成熟啊，所谓的成熟怎么说呢？是怎么说？做事情要低调啊，这个做事情要变得很客套，或者做事情要假大空一些，很官方一些，说话要说一些只说那种假大空的正能量。但我觉得都不是。我觉得人越长大，如果想活得越通透一点，越开心一点，应该越像一个小孩啊。我觉得就像我们这里边有一句话叫做出门不看地图是为了惊喜。真心话，就是以前我们自己办创作营，确实我跟陈杰两个人都在操心。我原始状态下，就是我的频道的前100万粉丝发的所有的上百部的作品，都是我们两个人自己研究的旅行，都是自由行啊，满欧洲跑啊，然后去拍去玩。但是越长大越觉得，如果你能完全不操心、不看攻略，去到一个地方，那种惊喜感真的是，就跟你小时候看到的世界是一样的。越长大越看攻略，越知道的越多，就感觉越对东西会失去一些兴趣啊！这里是很心灵鸡汤的东西，按道理不应该放到拉片教学里，但这就是我真实所想，所以我把这个内容真实的表达到这儿。所以说到这里，我想说一个内容创作自媒体的一个很重要的一点，就是我想给大家讲的是，不要所有的文案都用 AI 再去写了，不要所有的文案都追求一些假大空的一些数据或者某一些话术，或者只能说漂亮话，只能说文采的话，我觉得不是，就是要有自己的东西，要有自己真心想说话的东西真心想表达的东西，这很重要。那是你的，那才是你的内容，那才是你的 IP 的价值，而一定不是照本照抄的话术啊！这是最后想跟大家讲。在最后的时候，我们回到这个录屏，大家看画面，我突然间人出现在这个场景里，你看，就像我现在出现这个场景里，比个这个手势，其实也很简单，就是想让在影片里边加载一些特别活泼的东西，就让大家有一种穿越感，让大家知道，背后是活人在剪辑，是我真的在剪辑，所以我在剪辑的过程中，我最后补了一个这画面出现在画面里，纯属给自己留纪念。最后就是加字幕了。所以字幕也要加到一个恰到好处的一个场景里，比如说这个是我们拍到了九州岛的一个瀑布比如说后边这个位置这个位置是一个 S 弯的一个特别漂亮的一个3倍焦灯 GoTo Max Pro 拍的，最后又是迎接夕阳影片配乐我还写到这儿了，好多人问我配乐，这都不看到最后就寓意着我们未来很美好，然后给大家一个祝福，包括现在给大家一个祝福，看到这里你都非常有前途。其实本期拉片教学要聊的就这些了，可能这个拉片教学相对于别的并不是很长，我们之前几期拉片教学可能会更干货，大家都可以去看。总之就想跟大家讲，像这种38分钟的长视频，请大家就不用在意什么完播率流量什么的，我觉得大家都可以当成一种锻炼，当成给自己留的纪念去做。幕后之旅的片，如果你喜欢的话，你可以告诉我一声，弹幕上或者评论区告诉我喜欢幕后之旅，那我一定会备受鼓舞的去把后边的内容再做得更好一些，多做几期这样的节目，治愈大家就多做点不带广告的东西，对不对？行，今天这个拉片就聊到这儿了，就实在不啰嗦了，我估计我那卡要满了128，这只能录1小时10分钟。好，我这电脑在做配音，这个是硕尔 M17 MacBook Pro M3 Max 芯片的电脑，也有点卡，闪迪的硬盘，雷克萨的硬盘。行，我设备应该也收全了，再有问题评论区见，我都会回复。非常感谢大家支持，我们就下期再见，拜拜。